是。你本业是做什么？本业是蛋糕师傅。对，本业是蛋糕师傅。很梦幻的职业。就是我有一间自己的工作室，然后有自己的蛋糕品牌，这样子。然后当初是因为黑人哥说的 dreamers 嘛。对，梦想有梦要去想，然后去做，然后后来就是因为我的梦想是可以有一个自己的咖啡甜点店，所以那时候就会想说，哎，我可能要再做一个斜杠的工作，对，去可以增加我额外的收入这样子。所以你就是努力赚到第一桶金，目标还是想要有一个店面。对，哎，你今天有带蛋糕给大家？有，大家可以试试看。就是刚刚那个，它是对千层派吗？千层，我们的千层都是当日现做，对，都当日现做的。真的有一千层吗？没有，当然是没有啦，一千层才会很高，奥克才会算。哎，老板，你们这个没有一千层哦，不能叫千层哦。所以这个是你最热卖，也是这两款口味是我们家比较热卖的口味。这个是什么口味？那个是榛果巧克力。榛果巧，那这个呢？那个是焦糖奶香太妃焦糖。这看起来卖相很好。那个焦糖都是我自己炒的，对，都是纯手工。哇，很好吃哎。而且它上面的这个，它是苦的巧克力，所以它跟里面的这个奶油跟那个巧克力酱就不会过甜，知道？因为它苦苦的，所以它会 mix 那个甜腻。都尽量以少糖、以健康为主。你一天最高纪录可以做到几颗？之前母亲节过父亲节档期有一天可以做大概十几颗，就是因为都是我一个人做，所以十几颗。对，因为都是我一个人做，十几颗就已经很累了。很累，因为一颗可能要做个要两个小时左右。毕哥，他这样一天做十几颗。啊，一颗要两个小时，你觉得 A 好不？其实，因为要慢慢的把自己的 SOP 把它建立起来，然后你会把所有很多浪费的时间浓缩起来。等于他现在还在学那个经验嘛？你做多久这样接单？大概三年左右。三年，目前是三年。而且你看，他说他一颗做两个多小时，对不对？对。他如果同时两个多小时同时做十颗或二十颗。你那个效率才会比较好啊，因为他一脸就不愿意分享他技术，很明显是不是？很怕年轻人的心机很重的，没有他会学走，他会旁边不要给他，而他好像不是真正赚钱，是靠这个。对你斜杠的部分，你最多一个月可以多赚多少钱？最多有到八九万。哇，副业变本业了，对，八九万是那种高高阶主管的，中高一定是中高了，而且要服务很久。我们制作人说，我一个月都没有8万，他赚不到8万啦。他会传授你一些8万的技巧，你到底做的是什么？哎，我是做网络直播主，网络直播主。直播主有分很多，比如说游戏的啊，比如说化妆或是什么，你是哪一种？我是偏秀场类的。秀场比较这术语，这专业术语，就是可能聊天、唱歌，然后有一些不一样的。你自己变成表演给大家看。对，表演给大家看这样子。动态表演直播这样。你有什么样的一个造型吗？因为当初一开始是。很好，本来那时候其实一开始也不知道自己做什么可以有额外的收入，但是刚好有一次和好兄弟去吃饭，然后过程中我发现我讲事情他完全心不在焉，根本就没在听我在讲什么，放空，对，放没有，他就是一直在滑手机，然后就是我后来我就觉得我受不了，我就说你到底在干嘛，对，他就说他在看一个女主播，然后一直刷很多礼物给他。因为那个礼物是我们要用现金换成购买他那个虚拟货币，然后再送礼物给主播这样子。然后我就笑他，我说：“哇，你好浪费钱哦，什么的，为什么要这么浪费钱？”然后他就说：“哎，那个主播很辛苦，哎，他每次就是开三四个小时，可能都要一直讲话。”对对啊，支持一下哦，应该是 OK 啦。然后他就说：“哎，不然你去做，也不一定有人会刷礼物给你。”他呛你。对，我一方面是被激到，然后一方面又想说，如果在家聊聊天可以有收入的话，好像也是不错这样子。对啊，不用出门也不用成本，对啊，就是零成本，就是刚出就一只手机一台电脑
我就开始我的直播了。他这样的状况，你会点进去留在那吗？边做甜点，然后边开直播啊，然后你就可以赚那个甜点的钱。我们我现在就是每个礼拜一会有一堂甜点教室，这样子。他会偷藏布吗？一定会，一定会。最关键的时候，关键的时候，用身体挡一下，加料那边挡一下，对对对。可是当主播，大家都觉得看好像很轻松，但其实是很辛苦，对不对？因为一开始我也是想说很简单，我就开了。后来发现，一开始的时候，完全我播三四个小时，可能只有两个人在里面。Oh my god！ 对，可是我还是要讲三四个小时的话。是一个爸爸，一个妈妈。而且那两个人还不一定会跟你聊天，所以你等于是就是要一直保持自嗨的状态。嗯，对。然后就讲给这两个人听。对，就是三四个小时，就是在那边自言自语啊，还是或者是自己想话题这样子。心情不太好，想跟你聊。对对对，很心酸嘞。那你后来是怎么？就是慢慢增加越来越多，因为我想说，哎，大家直播好像都是唱歌聊天。后来我想说，要如何吸引观众的目光？是因为礼物会有动画嘛？对，我就配合说，哎，如果因为一般主播可能收到礼物都顶多说谢谢这样而已。对。然后我想说，哎，如果我收到一个礼物，配合那个礼物的梗，去做效果的话，就是配合那个动画，就有一个反差的感觉。因为像我一个就是有一个礼物是爱的抱抱。哦，我就是配郭书瑶的《爱的抱抱》，你可以，我怎么样吗？我就会跳《爱的抱抱》这样。哎，我来刷给乐视一万点。哇！可爱。先生，你要滑去哪？你放开一点，放开一点，可以。看这个画面有多尴尬。可是，而且有一次很特别，是因为有一个粉丝他心情不好，然后我们旁边的粉丝就怂恿他说，哎，你丢爱的包包，丢爱的包包，然后他就半信半疑，就是很奇怪就丢，结果就跳完，他不知道是整个开关打开是怎样，他丢了300多个。哇，你就我整个一个爱的包包多少钱？一个爱的包包大概台币100左右。他丢了300个，那就3万哎。可是重点是我就是真的跳了300次。哇！对对对，就是觉得说好累啊，这样子。觉得很心酸，有那种感觉。会，可是就是也是带给观众欢笑啦，对啊。可以讲一下你这个最多你收到最贵重的礼物是什么？最贵重的礼物是火箭，大概一支要台币15000。一支最好的礼物是火箭。现在有更好的，那可是当时是最好的火箭，就一支火箭。我先问一下，那15000，他可以拿多少？对，是要抽成的。要。哦，就是这个，就火箭就直接喷上来这样子。15000就在开了一支，直接开了一支。还有更好的？现在有，我现在是还没收到，希望可以收到。对，大概一个就是他把全部的。它一个可能是一个套餐，就是把全部贵的礼物全部跑一遍，动画全部跑一遍。那这样一次要多少钱？10万，台币10万，就撒一次就10万，撒一次10万，对。哇，那比如说像如果他给你10万的礼物，你可以收到的现金是多少？抽多少？4万左右，六四成，大概差不多60%。可是还要报税啊，还要扣一些税什么的。就可能因人而异啊，就像你开 Uber， 他有给你一些 service 啊，对，可能越红的又可以谈的越高这样子。对。